挑选收纳品啊，有几个诀窍。第一个就是你里面就是白买堆叠的这个系列的话，我觉得搭配会更好，请大家一定要记得，尽可能买就好。看下去之前，还没订阅的朋友，记得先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大家好，我们是蛙家。累了一天，是不是就想舒舒服服的躺在干净的床上？但进了房间，却看到成堆的衣服，更让人心烦意乱。或是想要好好的在书桌读书，不过书桌早已被杂物们霸占。小孩房不论怎么收，玩具还是散落在各地。有这些问题的您不用担心，今天蛙家邀请到收纳教主廖星云廖哥为我们解惑，到底该如何收纳才能把卧室房间整理得干净清爽呢？请先简单介绍一下自己。Hello， 大家好，我是收纳幸福廖星云廖哥。其实我在当整理师之前啊，是一个柜姐，所有仓库整理的过程中，不管是颜色啊、有几件啊，什么东西在哪里都过目不忘。我就发现我好像有这个能力，然后把这个我的技巧变成联想性收纳法。那我也把这一套技巧在我收纳整理的客户里面教导给他们。谢谢廖哥的介绍。在开始之前，还有一个小问题想请教廖哥，请问廖哥觉得卧室最重要的是什么？我觉得卧室啊，最重要就是床，因为你床啊是你那个卧室里面占最大面积的地方。那另外我也遇过一个让我印象很深刻的是，他说他们夫妻结婚这么多年来始终都没有小孩，结果我们去他们家了，看到他的床有一半全部都是杂物，床有8年都没有换过床包，旁边的那个灰尘超级厚，也难怪就是夫妻的感情没办法更进一步。我觉得最好的是，如果您可以让这些东西都归位，定期的把床包更换，让你有一个舒服的可以好好睡觉的地方，你的睡眠才会好。很快小朋友也会报到哦。谢谢廖哥的分享，原来每天睡觉的床有这么大的魔力。拥有一个好的睡眠环境，才是善待自己的不二法门哦。接下来想请廖哥用多年的经验帮我们鉴定一下，这些卧室、儿童房到底要怎么整理，才可以有崭新的样貌呢？第一个案例的卧室住着一家3口，希望先生、儿子都有自己的小角落，但东西太多了，不知道如何规划系统柜。请问廖哥该如何整理呢？关于这个房间呢，我觉得有一个重点，它的柜子里面有各式各样就是全家人的东西。仔细看右手边下方其实是妈妈的化妆台，以联想性收纳法，妈妈的化妆台上方的那4格就全部都可以放妈妈的个人的用品。电视上方有毛巾等等，可是它的毛巾放得太高了，其实很难拿，而且最左边也有一些织品类，那我们就可以把所有的织品类全部放在这一排，还有一排就是可以放生活的备品或是小朋友的玩具等等。最左边下面是书，所以上面也可以全部都放小朋友的书。像这样子关上门，我们也可以很快的说出相对位置，用联想性收纳法很快就可以掌握物品的位置在哪里。善用联想性收纳法区分个人空间，让家里每个人都有专属的置物角落。就算今天换人整理房间，也能一眼看出各个柜子的功能。不过如果没有大人的协助，小孩子也可以把自己的房间收得干净吗？第二个案例的屋主就希望小孩子能从小学习动手整理，让玩具们可以变得好收纳，也想解决玩具堆积的问题。请问廖哥有没有什么厉害的方法呢？假设这里面有2个小朋友同时住在这里的话，你可能可以用粉红色的盒子都是姐姐的，或者是蓝色的都是哥哥的等等，让他们习惯那个盒子都是放自己的东西，就可以把他东西归位回去。另外玩具的话，我自己有一个独家的方法，他几乎没有在玩的玩具，我会用一个透明的夹链袋放起来，他会看到，但他如果1个礼拜都没有玩的话，我就会跟他说，你看妈妈把这些玩具啊放在这边，你1个礼拜都没有玩，那就代表你很少玩。如果这些玩具啊选3样让你救回来，你要救哪3样？他就会觉得我竟然还可以选3样，于是他就会捡3个回来，其他的他就愿意捐给有需要的人。那我觉得像这样子的方式，也是让物品可以保留一段时间缓冲，而不是马上要求他要把这个东西送出去。尊重他们的喜好，这是很重要的。原来教会小朋友整理这么简单，换位思考，用他们的逻辑收纳，
尊重他们不随便丢弃心爱的玩具。小朋友开心，也能减轻爸爸妈妈的负担。那如果小孩再大一点，拥有独立的空间了呢？第3个案例，同样是一个小孩房，长大后书本跟美劳作品变多了，就连墙上都是满满的奖状跟画作。请问廖哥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让他们漂亮一些吗？其实我常常看到一个状况，就是小孩房却放了大人的东西，导致这个小朋友没有归属感，他就不会想要好好整理这个房间、这个空间。小孩房里面竟然有妈妈的化妆台，我是建议这个化妆台移动到妈妈的空间，甚至可以把镜子拆掉，直接变成小桌子或是画画的地方。小朋友的作品他会一直创造出来，最好的方法是可以用空间限制数量，比方说给他一个大盒子，那这里面可能都是装纸张类的，另外一个都是装立体的。满了之后呢，再选择最需要留下来的，其他如果可以数位化的拍照留念也都 OK。我自己会习惯性把我觉得有回忆、有纪念性的东西拍一张照，可能有以前的奖杯啦、奖牌啦、奖状等等，然后 po 在网络上写成一篇文章。其实像这样子故事化的内容有一个好处就是你不要让那个东西只是默默在那里，有的时候我们留下那些东西是想跟别人分享，甚至是炫耀。如果你有放不下的事情，也可以利用这样子的方式。原来还可以帮物品故事化，拍一张照片诉说当时的故事，让这些食物在你的空间中毕业，把回忆留在心中，何尝不是一种断舍离的解决方法呢？今年呢，我出了这本书，姐整理的是人生，因为我整理的不是只有环境，我整理的是你的心境。这本书里面记录了很多我跟案主之间的故事。如果你对收纳整理有兴趣，也想要了解更多心灵的故事的话，欢迎去买这本书。下一个案例，原本是儿子房，结果却被先生当作仓库了，堆了满地的纸箱、塑胶袋还有卫生纸，想重新整理，但又怕之后临时要找不到合适的箱子。请问廖哥，真的只能丢掉处理吗？我觉得，如果你近期并不会搬家，或者是你不会再转卖，不一定要留原本的盒子跟纸箱，因为纸箱很容易长蟑螂，而且潮湿对身体也不好，所以我会建议纸箱全部拆掉，都可以回收了。这个房间又要储藏室跟儿童房的功能，我会建议他这里可以买一个层架，把大部分地上看到的全部放到那个层架上。地板是房间的基础，所以如果你想要让你的家看起来舒服整齐的话，真的要让地板的空间越大越好，把动线重新调整，让帐篷往里面一点，然后让地板的空间大一点，进去就会有辽阔的感觉。让地板的范围扩大，把可以回收的纸箱、塑胶袋都清理干净，千万不要让房间连躺着睡觉的位置都没有，维持好的睡眠品质才是最重要的哦。最后一个案例的屋主把房间当作晒衣房，洗完的衣服都会晾在这，但总觉得衣服好多，有时候甚至晾不干。请问廖哥有没有什么小撇步可以分享呢？如果真的只有这个空间能晾的话，他应该要把其他的物品往旁边放，利用梁下的空间，然后用伸缩杆让这个可以晒衣服的空间是独立出来。那当然最好的方法还是有一个比较明确独立的空间，比方说其实浴室加上除湿机也是 OK 的。现在有很多那种烘衣神器，或者是 IKEA 有类似像帐篷的这样子的衣橱，那你可以搭配像烘鞋器、烘干机的这种，可是呢它不能烘大量的衣服，它只能烘几件。所以比方说你明天上班的制服非穿不可的衣服放进去很快就干了。其实像现在衣服真的大家都是过剩的状态，我建议大家，如果你不穿的衣服你每天都可以断舍离。比方说你今天在试穿衣服的时候觉得这件有点紧，好，那你把它反过来丢到一个袋子里面，等到那个袋子满了你全部拿去洗，跟你的衣服一起洗的时候你也不用担心，因为你一看到反面的就知道那个是你要结缘的，捐赠出去的。然后到网络上有台湾 gift 分享爱免费结缘当地社团等等，都可以直接把它送出去。没空间还是有办法，利用除湿机或是新形态的烘衣机器，也能解决没有晒衣空间的烦恼。
当然，如果衣服真的太多，捐赠给需要的人也是帮物品找到第二生命的好方法哦。看完最后一个案例，蛙边觉得衣物收纳真的是一门常常被遗忘的学问。想请问廖哥有没有推荐的收纳或是衣服的折法呢？我自己呢就是用小豆干折法，其实就是把衣服分成3等份，把它变成长条状之后呢，再把它对折，然后尾端的地方头塞进去，就可以让整个衣服是看起来是一个很扎实的一整块，所以你丢下去它也不会散开。你把它放在衣橱里面，它可以好好的一个一个立起来，就像所有的书的书背一样，然后你就可以很轻松的挑选到你想要的衣服。原来用小豆干折法的衣服可以这么整齐，蛙粉们也一起试试吧。最后，请问廖哥有没有什么挑选收纳品的诀窍，或是推荐的款式呢？挑选收纳品啊，有几个诀窍。第一个就是你一定要量尺寸，差1公分放不进去，你就是白买的。量好尺寸之后，确定你的东西要多少收纳品来装，然后找你适合的。比方说，如果你是一个懒惰的人，千万不要找有盖子的，因为你会因为那个盖子就不想拿里面的东西。如果是可堆叠的收纳品的话，你要看是什么样的。比方说，有很多是整理箱，真的是封印箱，你一堆叠之后，你再也不想拿最下面的那一箱的东西。所以如果是堆叠的这个系列的话，我觉得搭配层架会更好。请大家一定要记得，尽可能就买长方形就好，因为长方形可以容纳所有你想得到的形状，正方形或者是圆形或者是三角形都可以放在长方形里面。我很推荐 IKEA 的收纳抽屉，它有大中小，然后它的那个抽屉非常的鼓溜，最大的那个抽屉你拿来收纳，比方说牛仔裤啊、什么围巾什么都超实用。然后比较中的收纳上衣类也很 OK， 最小的比较小的那种，有点像细缝收纳抽屉的那种，你就可以拿来收纳一些袜子啊、内衣裤等等，超级方便。哇，谢谢廖哥不藏私的分享，下次去 IKEA 一定要买一组抽屉收纳盒回家试试。这一集啊，我们讲了很多卧室的整理诀窍，不知道你有没有学到？留下你最需要的在你身边，这样子就可以让你的生活都怦然心动。如果你有什么想法或者是想要分享的，欢迎留言告诉我们。拜拜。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分享，欢迎点击下方超级感谢，用行动支持我们做更多实用的影片，也能追踪 IG 获得更多灵感哦。最后记得锁定蛙家，每周3更新，我们下周见，拜拜。